欢迎收看 Go Markets 每日财经点评，我是 Mike。 首先我们照例来看一下昨天这个澳洲方面的情况。那么昨天呢，作为澳洲股市在新的财政年度第一天，表现依然是不尽人意还是处于一个下跌状态。那么截止收盘的时候呢，澳洲大盘累计是下跌了 0.7%。 从盘面上来看呢，整体的这个走势呢除了这个某一些能源股有所反弹，在石油的帮助之下以外，其他大部分的这个行业都出现了不同程度下跌中国方面呢，昨天虽然有下跌，但是总体来说呢变化不大这个大盘股呢是出现了下跌，但是中小盘则出现了反弹最后收盘的时候呢，上证指数是基本收平，上涨 0.1%， 深圳呢也是基本是处于上周五的收盘价左右。那么欧洲方面呢，三个国家均有不同程度的涨幅，最少的上涨 0.9%， 多的呢大约是 1.5% 左右。美国方面呢也是差不多上三大指数呢两个上涨一个下跌，但是呢幅度要明显比欧洲少很多那么在其他方面，黄金价格目前是再一次下跌了 1.8%， 非常悲催的达到了1219，这也是过去两三个月以来黄金的最低价格。而与之相反的是呢，石油价格则继续步步高升，目前已经达到了47美元，对比两周之前的42美元的附近价格呢，累计上涨超过了 10%。那么接着在今天我们再来谈论一下的，就是人民币目前的这个保级战中的战术和战略大家一定是记得我在过去坚持两个观点，就是呢，第一是看涨美元看空人民币第二呢，我经常说到的是今年中央的政策从之前的保房价已经转移到了保汇率那可能朋友们要问，你这个两个观点不是自相矛盾的吗？既然中央的政策已经是保汇率了，那为什么还要看空人民币看涨美元呢那其实这样一来的话呢，首先我们要说一下跟大家说的呢，就是呢很多时候我们一看待问题的时候一定要是透过现象看本质。为什么我们看涨美元之前说过的是因为呢，美国目前的经济好，他们货币政策正在缩紧，同时利息在提高。那为什么看空人民币呢？我们也反复强调过呢，由于现在中国的经济依然是在转型，换句话说，目前的这个经济放缓的速度虽然比原来要慢，但是依然是在放缓。所以你经济既然在放缓，那为了刺激经济的货币就势必必须走在刺激的这一方面包括了降息，包括了印钱等等的，都是为了刺激经济而服务的。所以这两个方面呢，使得两个国家的这个货币政策和经济走势在目前的差距可能会逐步拉大。所以我们知道呢，这个货币最终是反映国力的，因此呢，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们判断在中国经济最终实现增速或者说会实现恢复之前那人民币在目前的下跌暂时还是不会改变那很多朋友可能要问，那既然不会改变，那么之前人民币不是从五月底开始有好几次出现暴涨吗这难道和你的判断又有相互矛盾吗？那既然我们知道了人民币今年这个中央方面的目标是保汇率，自然保的呢并不是说人民币不能下跌，而是希望它下跌的速度放慢，跌幅放缓所以说在这样的前提之下呢，每一次短期之内如果美元有回调，那么人民币呢就是一个机会，能够在战术上反咬敌人一口能够拉上去多少是多少。运用这种战术要比相对来说今年年初死守在 6.99 不跌破这么一个情况要好得多所以说在我看来，现在每一次人民币的短期反弹都只是一个战术性的反弹。最终在大的战略上面说在经济格局没有变化在货币政策还没有改变，在这两个大前提之下，那么人民币长期以来和美元的差别依然没有办法能够缩小那么这个呢是我本人的观点那么所以说到目前为止，人民币呢我们知道呢，它其实从年初到现在呢，看上去呢是从 6.99 的高位呢，现在回调到了最低是 6.7372 好像是重新涨回去了2000多个点
但是如果我们把时间线延长到一年或者两年来看的话，人民币在目前依然是处在和美元的一个下跌通道中啊。所以说呢，对于这个入门的朋友们来说，很多时候有可能会觉得，这到底是看技术图形目前看上去短期人民币下跌，还是应该相信基本面那对于这种争论的话呢，我个人觉得我们哪一个事情对你来说更容易理解，你就可以相信哪一种因为技术派和基本面派自古以来就是现在呢做交易和投资里面两大争论的派别有的人认为呢，所有的图形价格都已经反映了目前市场上的经济政策和变化，但是另一派呢，经济派呢则说市场上的任何变化如果一旦政策改变了，情况改变了，就会影响到走势和价格所以这个先有鸡还是先有蛋这个争论呢，一直是喋喋不休那我们至于这个不用去管它到底谁先谁后，对于我们来说，你对于哪一种方式或者哪一种这个操作形式更容易理解，你就去相信哪一边这个没有谁对谁错那么接着咱们今天来看一个产品，说的是什么呢？说的就是刚才说到的美元和人民币我们从这个图形上来看到，可以看到这有一根巨大的下跌，下滑时间大约是在六月底，六月二十七号左右。美元对人民币的价格大约是从6.86附近一路是下跌了接近于1000个点，达到了6.76那么这一波下跌到目前为止还只能说是接近于反弹，但是还没有最终的确认那我相信在今天晚上甚至于在明后天左右一旦人民币的价格超过了6.8020这一个关键的黑线，最并且呢保持一个小时以上的话呢，我相信人民币在未来将会有继续反弹的空间所以说今天晚上咱们重点关注的产品就是美元和人民币，看涨美元目前一旦冲上了6.8020可以考虑进场。那么最后呢，投资者今天需要注意的事件是今天晚上6:30英国还有一个建筑业的 PMI 其中澳元的重点数据下午2:30澳联储是宣布了维持利率不变，并没有加息或降息但是由于对于未来这个房地产的担忧以及对于薪资增长的担忧，使得澳元呢在短期内下跌超过了60个点感谢您收看今天 Go Markets 每日财经点评，我们明天再见。